要去美容院，今天想去烫个头发，改变一下形象。哎，今天外面天气有点大，带了把阳伞。下面呢，穿了条牛仔裤，带上老公的干洗衣服。叫这路旁的小姑娘，花儿开得好陌生。每次路过这儿，都是觉得这几栋房子像乌鸦一片黑。大家觉得蓝色的房子漂亮吗？快到车站了，这是家居酒屋，喜欢的你也来。干洗店在百货公司三楼。三件衣服加上消费税，大致人民币400多元。每到这个时候就是洗衣费特别贵。今天百货公司在做动漫的展销。看这些小女孩好热心哦，包括妈妈，这里还可以到里面去照相的。有品味吧，这个都说说是的，是可以就可以。嗯，店长就是手狗，前前后后3个小时，不过还是不错吧。过两天要去看公公婆婆了，买点好吃的中华点心给他们带去。这个来的简单，对，微波炉烤一下就能吃。これとこれもこれでします。嗯，这个包子好大，奶奶跟公公一起分着吃吧。这是这还有三杯粥、蜜汁，とこの鶏肉、鸡肉粥三个。はい、お願いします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这些都是拌饭料，这个是金鱼、桂鱼、鸡蛋的，要买一包。家里杏仁吃完了，买带回去。卡曼贝鲁起子奶酪，这外层呢比较硬，里面是松松软软的。这个洋葱、黄瓜和昆布呢，都是用盐拿过的，这种海盐，很清淡的海盐，很好吃。吃的时候如果是咸了的话，撒一点苹果醋更好。都是鱼肉做成的，特别有营养。打了个鸡蛋，鸡蛋打在里面。最后加一点橄榄油，好啦，为啥？
なんかめっちゃカラフル。可愛い。还可以。哦，爸爸妈回来了，他今天回来的早。哎呦，凯莉。是我像一个动漫里面的人物。なんで笑ってんの？無理しなくてもいいよ。ゆきはもうちょいゆるい感じでもいいと思うよ。これクラシック。お上品。那雷トロだと思うが、雷トロ、雷トロ。放在冰冻的冰冻，这种冰镇棍。今天是周末，明天又开始黄金周了。我拿汽水来退这个石榴醋。今天我偷懒了，这个也是把剩的菜都凑在一起炒了。这个呢是。豆腐皮儿配好的原料。嘿，吃饭。先生很自觉，不喜他自己的便当。哇！啊，今日呢，妈妈拿到新发型，干杯！为我的新发型干杯！哎，干杯！日本人就喜欢这种冰冰的。大家要不要？冬天也是。哎，你也尝尝，吃一口。よかった。美味しい。どう？なんで固まってんの？